云师聊修真，今天我们讲一个成语“招兵买马”。在我们古代，每一次有重大的人才出现的时候，他们往往都首先要招兵买马。比如《三国演义》里面讲刘关张三结义，然后就招兵买马，然后壮大队伍，逐渐的做出一番惊天伟地的业绩。我们今天呢，就引申在我们修行里面，在修行的时候呢，我们需要去让更多的人来理解我们这些传统文化。在这个过程之中，只靠我一个人的力量，那完全是做不到的。靠任何一个人的力量太小，作用太小。靠什么呢？靠领导力。所以说，宝妈们呐，孩子们呐，任何一个人提升自己的领导力与组织能力，刻不容缓。这是我们走向成功、走向幸运的最好的一条通道。那么必然就招兵买马。招兵买马只是一个形容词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要每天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叫做展业，就是拓展我们的事业，拓展我们的人脉关系，拓展我们的朋友圈，让我们的有缘人变得越来越多。哪怕我每天找到一个有缘人，我一年就是365个人；哪怕我2天找到一个，那我一年也在180人；哪怕我3天找到一个，那我也有100人。那日积月累，10年下来，那就是一个庞大的数字。所以说，千万不要小看寻找这个有缘人，它就是我们招兵买马，就是我们领导力、组织能力的具体体现。当然，我们一定要注意，我们要用人之长，容人之短。我们只是用他的这个善良的一面，他的积极的一面，他有什么缺点呢？有一些什么不好的，我们接纳下来，容纳下来，慢慢的去改变，去引导，不怕他有缺点，就怕他不积极。